刺儿，平 A。刺儿，让我刺儿一下！可恶！沉默。刺儿，换一个弱点。沉默。他现在已经没有办法跟我们再耗下去了，知道吗？他必须得回家。换个弱点。体力，沉默，刺儿。体力闪现致命点炎加平 A 吃药，哎，烦死了，还非得让我这是闪现点炎一下子。非得过来抠一下。这精魔正在蠢蠢欲动，我先来个小反甲。还有个人在那说有必要杀，我杀人还有没有必要？我杀人给钱，我有没有必要？干哈没必要？我又没死。沉默，刺儿，起立，刺儿。起立，刺儿，沉默，刺儿，起立，哎，呀，来个爆破，起立，刺儿，沉默，刺儿，起立，看你的了，乌迪尔，完了。双杀了，双杀了，也不行啊，乌迪尔。那我再吃个小兵，
算了吧，不吃小兵了，留一手，把这剑姬给他吃了。我叫留一手。刺儿，沉默，刺儿，起立，刺儿，刺儿，平 A， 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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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我下当了呢还！像剑姬这种英雄吧，他不是说跟人硬砍的英雄，你知道吧？他得风筝人，因为他每一下的弱点嘛。刷的这个位置都不一样，你硬砍肯定砍不过，你要硬砍能砍过，那说明这英雄他有点 bug。 起立，沉默，刺儿，起立，把药吃了吧，起立，刺儿，沉默，致命点炎，闪现刺儿，吃个炮车，打个爆破，无敌了。我就喜欢这日炎，补刀都是随机的。我说把这多兰戒卖了吧，我正好来个布点孩。谢谢我猴哥，我想看斗地主的飞机。这几天看了不下十把大虫，那说明你是一直在这看的粉丝吗？来，我看看谁。谢谢，好多人就喝你的飞机。不，我的异血塔。你当我异血塔拿了的，谢谢喝你的飞机啊，谢谢谢谢。你想让我能把我异血塔给我整没？等会儿他们应该不敢来吧？我到了，起立。沉默，刺儿，刺儿，刺儿，起立，几个人啊这？点烟，刺儿，刺儿，沉默，刺儿，全死！我太幼了。
吃一个，回家了。咱先来个大冰心儿。还有脑袋这么疼呢？我到位了。拍的体力试试吧，刺儿铲墨刺儿刺儿行嘞，体力铲墨刺儿，你干哈呢？反墨我不想杀人啊，你别逼我。这武器大师挺吓人呢。好勾，养着他，体力，沉默，刺儿拍住，刺儿撕，体力。哎呀，有点烦，一个没吃着。你给我起飞，刺儿沉默，刺儿撕。不修盾功，起立，沉默，刺儿，致命点烟，起立，沉默。起立，起立，我看我吃几个了，差一个，一会儿可以开始吃人了。先就把红吃了吧，算了，先回家吧，回家把红吃了出来。来个冰心儿，出个反甲，来个红宝石，你非得要给我呀？那行吧，蛤子掉线了。
己的祸害。我去派出所来着，然后先去了北海，魔术不在他们的辖区，然后他去，然后去了地方。肯定找不着，没有监控没法找。有监控啊，有监控，但是有监控，但是他们就是风险他们很多嘛，就家人可能都分不出来。咋的你大爷的，哎呦，我不把你给吃了，净放屁，还男女都能分不出来。切大师，找武器大师去。40秒有小龙刷新，哎，蛤蟆掉线了呀！武器大师开始偷塔了，把跳弹给他打了，把他后路给他断了。起立！不追，太笨了，追他其实毫无意义，你知道吗？没有啥意义，拉倒。这是发生什么事了？人呢？你干啥呢？晃来晃去，晃什么玩了呢？显示自己走位好是吧？回家出去酒去。我现在不买那药，不合适。现在买，现在拿500块钱买个药多不合适。先把巨酒除了，除完升16级再买药。不够大呀，猴哥，别着急啊，别着急。现在虽然不够大，会够大的。起立，沉默，你很勇啊，锤石啊，也就你了，锤石啊，他们都不敢打我，也就你敢打我。起立，刺儿，刺儿，起立，沉默啊！回家出去酒去。看看那蛤蟆能不能连上来，等一会儿他不行。打个大龙啊也行。哎，我现在不能吃小怪，太难受了。我就知道不应该吃的那么快的。投降了，别投降，下回一投降就卡，一投降就卡。